我们后宫是三五百，三五百，后宫三五百，养母羊，母羊，母羊三五百，对对对。那公羊有几只？公羊非常辛苦，只有四只。哇，是不是过得太爽？太超了。那公羊不就骨瘦如柴了吗？所以我们它出来一个月之后就要把它进场维修。哦，什么叫进场维修？怎么维修？把它独立出来啊，不然它一天可以20次哎、欸。真的假的？但为什么一次？一次三天了、一次三秒，一次三秒，一次三秒，所以他很累，但是他很兴奋，哦，真的，对，然后所以我们等一下先来看一下他休养的地方，好啊 ，OK， 来看一下 ，OK， 走，先找找他的公羊，公羊，公羊，高架的方式哈，为什么要这样住在二楼？你自己看上面有扩张网哦，然后他上厕所的时候是羊粪便就会掉下来，对，我们是可以直接收集。拿过去曝晒，就填满，很好的肥料，循环的再利用，对，循环经济，这样其实蛮好的，不错不错。然后其实因为他们这样干湿分离，每一只的状态就都很棒，而且也比较干净。我有去过几个，就是羊只的那个畜牧场，是你这里味道算是没有那么重的。我跟你讲，其实为什么很浅层的时候我们就清了，我们不想我们的味道这么重，少少其实是要撸很快啦。其实你刚进来的时候会闻到一点羊骚味，但是闻久你会发现这还好哎，这就是羊肉炉的味道啦，对不对？羊肉炉的味道，羊肉炉的味道吗？可以可以，香香的香香。哇，这是他们家的啦！哎呦，欢迎欢迎！你们楼上很干净哎，非常干净，超级干净啊！就是干湿分离，这个是什么羊？努比亚山羊，这个大概一个月多。哎，我抱它它会生气吗？不会啊，你直接把它抱起来。真的吗？那我们可以一人抱一只吗？我好啊。重吗？哎呀，好轻哦，好可爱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它一直踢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好可爱哦，而且很干净，完全羊臭味干，羊臭味干，对，不是羊奶味，不是，这个是刚刚羊奶不小心浇到身上，哦，真的，对对对，这是一个羊奶的味道，哎，对对，哎，这个就是酒糟吗？对，这个就是酒糟，哪个是酒糟？看一下，这个，酒糟，酒糟，这是酒糟，对，哦，他们都吃这个哦，对，酒糟，然后牧草，我们都会上来，然后很香哎，哇，好香哦，很香很香，这个就是我们。太香了吧！哇，对不起，观众没有办法闻到这个味道，这味道真香哎，真香哎，很像那个豆腐乳的味道。对，好，就豆腐乳的味道，发酵味，好香，好香哦！你咬我会有感觉，不咬也可以。你说公羊在哪？公羊，对，是我们的储备公羊啊。为什么叫储备公羊？因为我们为了怕近亲，所以我们其实每一批的公羊时间我们都会错开。对对对，这是避免我们近亲。近亲是不是就有些疾病？可以跟它抵，可能会比较小啊，或者久了就会变小，或者是那个。长得不好，真的。那其实我们都有一句话是这样啊，是种羊要纯，对，要纯；肉羊要杂，杂交有杂交的优势，所以我们的肉，因为我们主要是以肉羊为主，所以我们的肉羊会以杂为主。哦，对，是这样子的。所以我觉得这边的羊看起来很幸福，很秀，因为他们都一直吃酒糟，每天都醉醉，很有他们感觉。对，而且还高粱酒糟，哎，喝完以后就吃把肺。下午我们就会提供牧草，场内的这些小羊啊，他们长大之后，我们就会移到我们的放牧场。因为我一直觉得说，给动物一个很好的空间是需要的。这个跟要不要符合动物福利没有关系，但是我们自己觉得，我们既然有这样的环境，要善待他们。对对，因为就是像人家讲，我放山鸡，我也有放山羊。哦，等一下你们就会也会看到放山鸡哦。真的吗 ？OK， 那我们就再来去看一下。对对对，走。阿喵与大学同学洪明一起经营牧场，两人坚持友善饲养，每天放牧3到4小时，打造无毒的生态环境。他们俩分工合作，洪明以管理牧场为主，而擅长行销的阿喵则负责对外业务，一起努力推广友善第一的九糟羊牧场。哇，你是放羊的孩子哎，没错，这个是什么？木薯草粉。木薯，我们等一下会把它覆盖在我们的酒糟上面，所以它一定会先知道我们的这些草料，它才可以做反刍。因为有四个味嘛，都是先到柳味，然后出来之后才去其他三个味，所以它一定要先用草，
草之后出来进去，它的肠胃才会健康啊。这个就我们来咯，平均放就好了，放在酒糟前面就好了。对对对，就浅浅一层是吗？对，浅浅薄薄一层，对对对对对，哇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就是这样。哦，一，哎，有没有有没有有没有？对对对，其实不错哎。哎，这好香哦，木薯草拌在酒糟上。来了，不要说他想吃。我都想吃了，很好吃哦！哇塞，朗哥来，好香哦！朗哥来啊！哇，来了来了来了，都来了，客人来了，客人来了。我觉得阿喵，我这样会不会太多？不会不会不会，可以再多一点，没关系，可以再多一点啊。嗯，大家都是引颈期盼在看着我们。对，我也引颈期盼的看着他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我们自己种的牧场，我们都是挑最最上面的段。所以他们很嫩，哎，他们喜欢吃嫩的，哎，没有倒完哦，还要再倒完啊？倒完它，好好好，那我就再补一下，再补一下，好，拍谁拍谁，因为我们新进员工了。我是第一次过来这一边，觉得很神奇，它其实味道不臭，然后羊看起来都很开心的在那边跑来跑去这样子，非常非常可爱，然后才知道原来其实种植就是养一个羊，其实没有那么容易，还需要很多专业知识。对，所有客人再等一下啊、哦，再等一下、哦，我们餐厅在五分钟就可以开店了啊、哦。对对对，然后你们两个一人就位一边，我们放两边。好，他们会不会出来把我们压过去啊？你就感受被那个万羊哦冲击的感觉。哎，对对对对对 ，OK。哎，出去了出去了，哎，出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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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出去吃饭出去吃饭。来来来来来，出去吃饭！上面上面那个上面，对对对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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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出来了出来了，吃饭了吃饭了。三号桌、六号桌、七号桌，可以放可以放可以放，这么多人啊！哇塞，现场有多少客人？300位左右，300多位客人，哇哇，这如果餐厅的话就上市上柜了，真的，哇，好多人哦。小豆，你前面那一只是昨天生的，这个。哎，昨天生的。哇！你不知道怎么吃吧？你不知道怎么吃啊？你要去吃你哎、欸，你不要跑，你不要跑，你不要跑了，你不要跑，你不要跑，你不要跑。哎、欸，你才昨天生而已，你不要出去，你不要出去，你这样很危险，你这样很危险，好不好？哦，好乖啊，他昨天生的而已。我去口去找他们，这次要怎么办？要抱抱看，有没有觉得很柔软？我这样抱下去会有感情。哦。他的脚，他的脚，他的脚，他的脚了。哦，好像在抱婴儿哦。对啊，好可爱哦。会会会，这样子差不多大。还有另外一只呢。阿喵这样差不多大。这一只大概两个礼拜、三个礼拜。这边这边这边，这边这边这边，小朋友小朋友，对对对，哦对。好可爱、哦。哇，今天第三个任务圆满达成。有没有看他开心开心的时候那个尾巴？小朋友，这个跟那个荡秋千一样，一个人只能玩10秒啊、哦！一个人，好，换你，换你，一个人只能玩10秒。哎、欸欸欸，你咬的不放哎！哎、欸，那比赛，换你，好，一个人只能玩10秒，小朋友。好，时间到，好，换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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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好好好，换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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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换人，换人，换你，换你。来，这，你看他跟他抢，他用抢的。好，哎哎哎哎，哇，吵架了，吵架了，停下。哎、欸，你们有点凶喽。哦，哎哎哎哎哎，要演戏吃脚架的啦。有人饿到在吃脚架，以为他是奶奶的啦。虽然我和燕君已经是爸爸等级了，不过想要照料这群羊妹妹也是不容易啊。接着，三位精英集合啦，小可爱还找了大厨杰克，在民宿准备了一桌澎湃大餐。哎，没想到来金门，除了牛肉还是海鲜料理，是好多哦。哦，这都是我们刚刚在市场买的，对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大厨帮我们煮的。哎，从哪一个先来啊？对，从每个人心目中想吃的先来。好啊，我想来吃这个。那我想要那个豆腐吗？豆腐啊，那个豆腐也很厉害。OK。对啊，这是10颗，这边我们早上买的那个。来呀，你看了吗？小心。赞哦。好鲜哦。吃吃看我的调味。赞哦。哦。我们在台湾是吃皮蛋豆腐，在那边吃10颗豆腐。10颗豆腐。等一下。对，这种豆腐啊。哇，满满的10颗哎！吃一下，这是
有生命力的豆腐，有生命力的豆腐，超越十颗煎蛋呢，真的，可以吧？可以吧？不一样，可以可以。微微的芥末完全把那香气带出来，淡淡的瓦萨比的感觉，哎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十颗煎蛋，十颗煎蛋，十颗煎蛋，不是十颗蛋来煎哦，是十颗煎的蛋哦，十颗煎的蛋，十颗煎的蛋，煎的好像海那个韩式的海鲜煎饼，真的都是十颗蛋，好用烘蛋的方式，对，让它是软软嫩嫩。我发现金门的石刻很扎实，太扎实。金门的石刻有运动，刻在戒指，因为它在那个花岗石的，它会像棒球街那样跳舞的。没错，我跟你讲，真的是这样。它每天涨退潮两次，所以它打开，然后就是涨潮的时候，它就缩起来开始吃一样。所以它每天在露出水面的时候，呼吸会呼吸的，一定要那个玄武石柱有没有？所以它核心很强哦，核心很强。没错，我觉得特别是他们那个，他们那个囊袋没有抓到特别的大，对，但是因为它有一些运动，很 Q， 对对对。所以为什么来这边？科仔界的土鸡，哎，那个厉害厉害，我可以吃看花蛤。哎，为什么花蛤煮完了以后，它上面那个纹路就变同一颜色？那还没有煮之前啊，都不会撞衫。煮完之后变穿制服了。它有一个特别的蛤，对，蛤蜊的香气，哎。是不一样的，跟我们一般文蛤下去啊不一样哎。因为这个味道，其实你说这些我们有吃过，但是有些味道它呈现在我们的台湾是吃不出来的。对，没有这个味道，真的，这个是你要飞机坐过来才有那个味道。我们来吃羊肉，吃羊肉，哇，好想吃哦。我们的羊肉跟我给你一点，你们想象中的羊肉应该会有一点点不一样。真的，这个是吃出在草原上奔跑的感觉，没有吃过酒糟的。你跟我喝高粱酒是一样，会有那个高粱甜的感觉。你这个是会奔跑，会奔跑，是会有微醺的感觉。我刚刚金门人恭维嘛，又汗嘛，厉害厉害厉害！哇，奔跑不是高粱喝多，你家开始摘的啊？哇哇哇，这个哎。在古座这样吃东西，然后吃的这个哇，而且我们的羊肉不会有骚味，因为他们三四个月就会被我们腌掉，嘿，当腌工，嘿。其实如果我们真的用心品，是有一点酒糟香的。它下去那个嫩度哦，它那个柴的感觉完全不见，那个皮的韧度好像吃一个胶质啊，胶质很 Q， 很 Q 的胶质啊，哇，吃，而且它有一个牧草香哎。对啊，哎，嫩嫩嫩，要会处理羊肉需要炖一段时间，如果你回去炖的时间不够久，它会像橡皮筋一样，哇，完全没有任何的羊骚味，对，没有，没有味道，没有，完全没有香味，而且重点油啊，几乎没有，是皮不是油，对，对不对？对，吃的感觉是这样，对，因为一直跑一直跑，我们想要重量，我们想要多一点油都没有，所以我们不舍得吃饲料啊，我们只能吃草，因为我们自己大学就是读环生的，所以我们一直对环境生态、对生态，我们有一抱持的一个感激的心情，所以我们回来就觉得，哎，这么好。可以放牧，然后我们可以做一个循环，然后我们也希望找更多的年轻人跟我们一起做这件事情。真的，对啊，我们从20只、50只到现在700-800只，说真的也是蛮有趣的，但是有点硬。不论是返京青年，或者是土生土长的精英分子，每个人都在不同领域努力着，也可以感受到他们以身为金门人而有的骄傲。这一顿饭让我们的胃跟心灵都满足了。